端午节将至，市长魏家贤十八号送粽子及生活用品给郭姓低收入户，并关切谢姓独居长者的生活。他感谢各里里长对里内弱势的关怀，并表示花莲市今年送给低收入户、独居及孤老长者总计超过1000份的粽子，希望能够传达公所在端午节的祝福。端午节前夕，市长魏家贤展开了关怀弱势送粽子到家的活动。十八号上午，在里长庄万来陪同之下，市长来到了77岁谢姓妇人家中。老人家看到市长显得很开心，再看到粽子和一大袋的干粮食品，谢奶奶更是笑开怀。市长表示，希望可以让所有弱势家庭和独居老大人可以感受到社会的温暖。我们今天也是到社区哈来发放我们端午佳节的一个慰问品哈。那我们谢谢我们里长的陪同，那主要是关怀我们在花莲市境内的一个长辈的部分。那我们希望说每一位长辈都能够在过年过节的前夕都能够感受到过节的气氛。那我们也谢谢我们过去一直以来在为我们里内服务的每一位里干事跟里长。那我们看到长辈拿到物资都非常非常开心，也非常高兴，那就可以让我们非常非常的对于长辈的关心就有意义了。那我们希望说在过节的前夕都能够了解到长辈的需求，那我们也特别要求李干事在这一块要特别把它记录下来。那在此我们希望境内的每一位长辈有需要协助的都能够及时得到相关的协助跟关怀跟关心。除了独居长者，市长也前往了低收入户家中来探视。市长表示，这些探望弱势的生活物资都是各界善心人士与社团捐给花莲市公所，透过市公所的平台转赠，要感谢各界的爱心。谢吕慧欢迎报道。